陈老师刚刚看到中国的政治动荡，或者是李克强的死亡，都引来国际间高度的关注，这都在凸显内部的政治跟军事的压力。可是另外一个战场在金融的战场，那特别昨天晚上这个日元的动向立刻使得国际的外汇市场有一个大幅的波动。那首先第一个是日币今天直接贬破151块钱，紧接着是台币早盘就直接要测32.5块钱。日币如果再带头贬值的话，我猜测判断亚币又有新一轮的金融跟贬值压力。实际上我们最近可以看得很清楚整个亚币几乎都是在一个贬值的一个趋势上。那这个里面反映当然国际地缘政治的一个变化。本来年底的时候美元应该走弱，可是因为地缘政治、中东战争有可能扩大，油价可能上涨，这种情况之下，大家都需要找一个安全港，所以美元这个时候是大家的避风港。可是实际上不只是说我们台币日币的问题，如果我们认真看的话，其实人民币的压力也非常的大。那其实再看的话，这2天刚好这个中共召开了一个5年1次的一种全国的金融会议，他为了要收编他这个党中央来控制所以要改名字叫做中央的金融工作会议。这一次的会议其实是蛮重要的，因为过去传统上金融是上海帮的天下，那么你要升到这个金融领域里面来的话，等于是说我就要全部收编了那它的冲击有多少？等一下可以看出来。不过我先跟大家讲这一次开完会之后，它有2个我认为是蛮重要的结论第一页部分给大家看，它的重要结论是什么？第一页的这个重要结论就是说，他承认他目前的3大金融风险的来源，包括地方债。那地方债是怎么来的？地方债就造成了这个房地产的问题，造成大型金融机构问题，造成中小型金融机构问题。简单的来讲，就是说我们过去在节目里面谈的中国的3个结构性的危机，目前3个他都面对了它。但是要怎么解决呢？这个就很难讲了，因为到目前来讲的话，他是说我们要化解它的危机要长期机制。不过这个讲我们都会讲那问题是说你的细节是在哪里，牛肉在哪里都没有看到这讲了之后发现，怎么跟没有讲一样？导致他就是有讲是说，最大的银行要承担责任，最小的银行危机要及时处理。什么意思？就大银行你们就承担一点，然后呢，小银行就准备倒了吗？然后这里面还有一点就是说第2个重要的结论是什么？第2个结论是他把金融的这个管辖权全部抓归这个中央来。那这个是什么意思呢？因为这里面不管银行、非银行你都抓的话，那我们讲中小银行本来就快要就快要易罪，然后呢，如果还有很多是非银行的金融机构，现在都在抢钱，所以呢，突然今天之间大家在抢这个短期的这个资金的时候，抢得很凶。如果它继续下去的话，很多的银行可能会倒掉，因为你就想说，银行自己都同业都拆不到钱的话，那将来怎么办？所以这个是一个等于是说你要把它收归这个统一之后，另外一个在中国的一个环境如果说你今天讲说所有的金融你都要归你管的话，那很现实嘛。我们必须要理解一下中国的金融业的人大概全部都要躺平，我就不要做做了万一被关了怎么办？干脆大家都不要做。所以它整个经济里面所需要的金融它会基本上可能这下子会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冲击在另外他讲到什么？充实国家资本，加强金融监管里面他讲到。其实我认为他就是推卸责任，意思是说之前的矛盾不都是你李克强的事情吗？怎么都，所以他卸责任来，所以他为什么说他也要追溯一下这个几个这个地产商跟银行我们比较清楚，当然是知道像中行啦，像这个民生银行。可是呢，我们也可以看得到现在知道一件事情，原来这个恒大跟这个盛京银行那边在那个贷款的时候，1个亿的回扣是3000万那你想想看是3成的，你看贷个多少钱？拿多少？所以这个就表示一件事情，他们的地方政府跟银行跟开发商关系太错综复杂。所以我们看这地方政府的危机，你就知道一下就是说从这里面可以看得出来，中国的地方政府的融资平台有18000多家，我看每一家都奄奄一息。那你怎么救呢？那因为这些人都跟地方的银行有关系，所以中小银行这下子我看也差不多要全倒。那这种情况之下才会说怎么办呢？我觉得他提出来方案就是说我中央发债给你地方去，不管他讲的名义是什么，其实就是渡过去。另外呢，在9月份，他其实就让那个地方政府可以 roll over， 就是说你发新的债，但是把利率降低。这个东西就是我提到这个概念，就是说你目前这个应对的方式，事实上是治标不治本，你只是拖过去而已嘛。那你这个10月份你就花了1个兆的这个人民币的债，
那这个就是在抢钱，那大家一起抢钱，所以你可以理解啊，中国基本上未来2个礼拜到1个月之内一定要降息降准。否则它没有办法支撑。那这种情况之下，你又看到说商业银行每一个吃多少？我旁边文字大家有时间自己看，你就知道说银行被要求接下来多少这个烂账。所以我们这样看啊，整个来讲，房地产其实还是它最大的风险。那也可以从这里面看得出来，目前前100大的这个开发商目前的销售的状况非常不好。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目前未完工的这个一个线图给大家看。其实开发商没有能力完成他既有的项目，所以他烂尾楼恐怕是非常多，这个基本上应该是没有解。那大家都看得很清楚，也就是为什么是说经济这么差，那你人民币你怎么去支撑？你现在7.3，那我这一页里面跟大家讲啊，一个是说美国的部分利率高，那中国大概是要降息或降准或其他的方式来，所以你的利差其实是不可能缩小的。不能缩小的话，人民币一定继续流嘛，流出去。然后这个情况之下，大概很清楚可以看得到，它这个发行下去之后，这个7.3一定守不住。我目前是看7.4，因为过了7.4啊，它压力太大。它的进口的成本实际上啊，你在这个我们讲它前面2季度是通缩。通缩完了之后，你可能是停滞性的通膨，所以它必须要去维持它的价格在。那为了要维持它这个人民币的汇率，所以我们看它最近在干什么事情？它大量的卖出美国政府的国债，那主要是这一点。当然，它银行也在做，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其实这个他们人民银行它压力很大。那从这个角度来讲，我们再去看一下，就是说整个资本流出的这个压力，我们看下一页可以知道，不管是外人直接投资，或者是外人的 portfolio investment， 就是投资这个股票跟债券，其实这个数字很清楚的在流出。还有一个，中国自己的资金也在流出，去境外去购买，包括有价证券在里面。那这种资金的流出的这个金额，其实已经很庞大。目前你如果看到8月份是比较新的数字的话，都已经将近500亿美元。那恐怕这持续还会下去。所以说它股市为什么跌？那跌的时候，你发现，他们出台了非常多的政策，说我要去护盘，结果每一次你一出来之后就来一个事件，然后就继续跌。最近呢，昨天还是前天就宣布一个事情，保险业可以把资金都丢进去。问题是说，你银行已经被拖垮，接下来你是要把保险业都一起拖垮吗？这个就很有可能性，因为中国的未来的经济成长，我们的预测5年之内不会好转，所以这个从这个角度来讲的话，目前看这一张图就可以理解一下，外人所持有的不管是股债或者整个是个投资的问题，都在外移，所以它不会办法去，所以我们还是要问一下。中国会不会有金融危机？一定有啊！但是呢，宪政上映中。但是呢，你如果知道哈，他们目前官方所公布的易放比啦，或者是说他的这个呆账准备是不会有的，因为都很好。这就是一个问题。国际的评审机构就是说，中国你实际上的预期放款要乘以10。为什么？因为你都藏起来了嘛。那这种情况之下就会变得很严重。也就是说，你表面的数字，你比如说你放给房地产的这开发商，你可以不要列入易放。那我们怎么知道你数字是哪里？所以我们看另外2个指标来验证，就是可以看得出来，目前存放比的概念就是说，如果我今天存款一直增加，放款一直减少，那请问一下，那你这个获利要从哪里来？那另外那一张最右边这个跟大家讲，中国银行目前的净利大概1.3。我跟大家讲啊，银行有资金的成本，有我们呆账的成本，我们运营的成本，加起来这1.3表示这些银行都是亏本。那这种情况之下，怎么可能会没有金融危机的顾虑呢？我们要拭目以待。我觉得中国是大危机。那陈老师，我现在直接跟你讨论。中国的危机反映在好多面向，地方债是老故事，房地产泡沫没有人消化1年半载就消化掉了。你看日本人消化了30年，这几天这个力积电说要去仙台，东北的房价可能会涨，台积电跑到熊本的物价房价才跟着涨，可是那是30年的整合，30年的失落。好，那我们回头讲，中国已经确定了泡沫，就像癌细胞一样，已经确定了。我们先略过不讨论。资本外流缺美元，我的观察是新一轮的全国性的压力，所以它人民币才守不住，所以它才会更需要依赖富士康这一些创造美元外汇的出口业者。然后富士康已经相当多的订单，一方面移转到印度跟越南，另外一方面苹果把一部分的订单给立讯，所以富士康今天事实上还被查税，还被查用地。好。那股价呢？事实上，富士康的波段跌幅就跌了快。鸿海，我说鸿海在台湾的股价波段跌幅就大概跌了约2成。那我直接跟你进入讨论。90年代之后，我观察
台湾呢跟美国的科技成长，所以发财一波。然后2000年之后呢，中国经济快速起飞，台湾有很多中概股，有很多中概股股票不是只有电子股哦，那个卖鞋子的、做代工的一大堆都跟着发财。将来哦，我猜测有中国地雷股或者中国折价股，就是中国因素已经变成一个股价要打折的要素。富士康、鸿海被到今天嘛，郭台铭参选被打8折，跌2成嘛，那表示什么？表示有中国变成负债，变成包袱，然后中国的风险开始出现。然后 CNBC 哦，过去1个多礼拜每天讨论苹果的中国风险。美国人现在也发现哦，中国不是只有红利哦，有很多地雷哦，而且那些地雷要付出代价。那你怎么解读这件事？以及我猜测判断，不单是台商、外商，通通都要打折。如果鸿海要打8折，我都不知道卖米果要怎么赚钱。对，我想是这样子啊。我觉得是说，我们那个台商朋友或我们台胞、台劳、台干也好啊。我们一般的人对这个政治的这个发展没有很重视。其实他从这个接总书记之后就有很明显的动作，一直到他这个接第2任的时候，他的这个中国梦、中国走向世界的舞台中心，这个都反映出来了。他事实上是要当皇帝的。所以我们在别的领域里面可以做出来一个分析啊，他没有这么简单。最后的结果，这个人来做的话，都要受惠过。我真跟大家讲一下，不只是这些，有一些是做了没有跟大家讲的。比如说，他有一个14号文件，中央14号文件讲到房地产。将来呢，这个商品房只限于全部的这个供应的40%，其他是国家控制。换句话说，你将来我们台上都说就是共产啊，对啊，共产国家就是要共产，要国产。所以富士康今天只是共产第一步。如果哪天全面共产，那就新境界。因为大家都觉得是说，我至少在不动产这边我有增值利益，可是他这样一玩下去之后，你就不会没有交易市场了。没有交易市场的时候，你有什么好增值利？你没有跌价损失就不错。所以呢，你这样看起来，他的这个动作是很清楚。这个人的梦就是要至少在西太平洋称霸，如果不是全球称霸。所以他的动作就是一再的验证，他是要达到他目的。对他来讲的话，没有什么人可以挡得住他。所以我们今天看得到，一切的这个生产要素都是国家的。不要说你企业，不管是说高科技，你怎么想想看，怎么可以有个企业去挑战它呢？马英的效果就在前面，然后接下来说你是说，这个恒大你怎么厉害？我跟你讲，我接下来把你不动产都收回来，然后把金融啊，你老大啊，你不是这个上海帮的吗？我们全部把你收回来。这个情况啊是正在快速的发展中，我们真的是需要台商台朋友啊，真的需要很关切这个事情，因为我们就是我也认为台商最后会有相当大比例全面被共产。就是说，今天富士康只是第一个，我认为我有生之年很快会看到第2个、第3个。我就讲啊，我们必须要看他目前如何把这所有的行业啊，一个一个把它收归国家的。其实即使是事业里面，你都要有共产党的细胞在，它还有一个黄金股，所以他要收，他认为一切都是国家的，事实上就是这么一回事。他权力上也是收。这个我们讲产业经济，他收金融也收，基本上要知道这个人的梦。他的中国梦就是皇帝梦，只有他一个人独爱。国务院我老早讲，李强不成气候，因为他就是帮他执行的秘书处，所以我们必须要认清楚，不会认为说这些事情不会轮到我身上来，你等着瞧。我提醒大家，在中国有投资、有事业、有资产、有部位、有盈利贡献的，只要被割肉，那都是伤筋动骨、断手断脚。照郭台铭今天的处境，就是保人头都觉得很幸运了。我们稍后回来。Hello， 大家好，我是宁官，我有全新的官方个人频道，叫做宁官说说看，欢迎大家跟我一起来说说看，也欢迎大家订阅、分享，按下小铃铛。